凯西船长又找到了松叶蟹的老巢，从海底拉上来的笼子装满了密密麻麻的大螃蟹，而且大部分是又大又干净的成年公蟹。船员分拣完成后，每个笼子都能达到900只左右，这样的收获已经超越了大部分船长。凯西船长现在总喜欢来到美俄边境抓螃蟹，虽然这里非常偏远，但是人迹罕至，各种螃蟹资源非常丰富，每次都能满载而归，赚得盆满钵满。然而有利就有弊，独自一人跑这么远，有2种情况不能发生：一是船员不能受重伤，因为他们距离港口太远，无法及时救援；二是船只不能发生无法修复的故障，否则不仅有很大损失，还会浪费大量的时间。很不幸，凯西船长就发生了第2种情况，用来拉起蟹笼的绞盘发生了故障，没有这个绞盘，根本不可能把上千斤的蟹笼拉出水面。更崩溃的是，船上还没有备份。为了节省时间，船长和船员纷纷来到甲板尝试修复它，但折腾到半夜也没有成功。他必须往返1300英里回到港口维修，而这将用掉价值15000美元的燃料。等再次返回这里，已经是1个星期以后了。乔纳森船长正在回收蟹笼，他的笼子已经在海底泡了36个小时，但是收获一点也不好，平均每个笼子的松叶蟹还不到100只。老船长已经不想在此地浪费时间，所以让船员们将蟹笼堆好，他也要去北方的美俄边境试试。经过2天2夜的航行，终于来到了目标海域。船长吩咐船员将船上的笼子全部投放在这里。事实也证明，他的这个决定非常正确，笼子里也终于有了密密麻麻的松叶蟹。老船长的脸上终于有了笑容，有了这么好的收获，船员的兴致也高涨起来。松叶蟹和帝王蟹因其不菲的售价，一直被船员们称为海底软黄金。现在居然捕到这么多，只要没有人受伤，机器也不出故障，很快就能装满船舱，准时返回码头，每人都能拿到一份丰厚的报酬。杰克船长比较年轻，没有丰富的经验，别的船长都完成了帝王蟹配额，开始捕捞松叶蟹了，他还在为自己的帝王蟹配额发愁。现在他的收获一点也不好，只好让船员收起笼子，换一片海域投放。投放蟹笼24小时后，杰克再次开始回收。这次的收获虽然也不是很多，但起码数量能达到40只以上。只要保持住目前的数字，他也能在1周内返回码头交付配额，然后整理装备前往松叶蟹场。